我们每个人心里都有一个美好的时间，没有世俗和争执，爱情也不会随着世界的变化而一起恶化，所有美好的事物都能被重播保存，变废为宝就是这种向往。如果说天外来物是指遥不可及的愿望，那变废为宝则是明知已经不可能的理想。但愿我们每个人的内心还有一片地方是如此的美好。我也希望在网易云音乐能听到你关于变废为宝的回声。大家好，我是薛之谦。有那一天，燕子在浪里奔跑，大人们都在傻笑，温度也刚刚好。会有那一天，你把我变废为宝，等到我们都释怀不少，就把你忘掉。